彰化警方今年八月底执行巡逻勤务，发现一辆重机违规，正准备上前拦查的时候，骑士加速逃逸，不但一路闯红灯，甚至还害了一名追捕员警不慎摔车受伤。事后员警调阅监视器，经过两个月的扩大追查，好不容易拦截到这名29岁的陈姓驾驶，原来他是涉及四个案件的通缉犯，因为心虚才会逃逸。大哥，远警执行巡逻勤务，发现右前方一名骑士十分的可疑，正准备上前盘查，没有想到对方却直接闯红灯加足了油门逃逸。远警也不是省油的灯，立刻追上前，但追着追着没有想到却不慎摔车，让嫌犯趁隙脱逃。还好远警的伤没有大碍，但被嫌犯侥幸逃逸，远警立刻调阅监视器进行分析研判，经过了两个月的追查，找出了嫌犯每日移动的路线，并且选择最佳的拦截时机锁定嫌犯后，趁着等停红灯，两名远警慢慢靠近，其中一人挡住去路，另外一人在拔掉钥匙不让他有机会再逃，接着支援警力从四面八方一涌而上，六名远警合力终于成功将人逮捕。该骑士在逃亡过程中不仅罔顾警方的拦查，还多次违规横跨路口，对其他用路人安全构成威胁。原来这名29岁的陈姓嫌犯身上背有四个案子遭到通缉，难怪一见到警方盘查就心虚落跑，但法网恢恢疏而不漏，在警方锲而不舍下终于将人抓了回来。接到茂彰化报道。